一看到这些登山的专业配备，想必山友们都想拥有。但这回台大学生发起募款，要社会大众帮他们一起购买这些登山装备，引发不少议论。有专家就比对明细，在一个人20000块的预算里，交通费4000元明显被高估。虽然装备10000元还在合理范围，但仔细看装备的细项，除了贴身用品外，帐篷、睡袋、背包等等，其实都能用租借的方式，成本至少降低20%。第一次爬山，你说我第一次只有爬一个山，那回来有没有继续再爬？也没有。山林有40年，人称登百岳的达人游姐直言，现在的山友们都把爬山看得太贵，尤其是台大学生这回要去挑战他爬过无数次的南湖大山，海拔3740公尺，是中央山脉的第三高峰，但它的地形陡峭跟诡异的气候，也时常传出高山反应以及失温等山难消息。比如说我走不动，我休息一下，体温直线下降，嘿，那你休息一下，你的关节脚印都变硬掉了。不只有登山风险，之前台大生也有类似登山体验，留下大片垃圾引发争议。之前台艺大的学生也在挑战登山的过程中，已发生了山难出动救援的记录，校园课程充实自我，先浪费了社会资源，相关配套得再三演绎。记者王春梅来扫台北采访报道。